这是头城的乌石港，唔敢若是全台湾互人选出来上喜义的渔港其中之一。伫咧雪水开通了后，嘛是爱耍泳的人耍泳的好所在。差不多300多年前，乌石港就已经是南洋平原上重要的港口。乌石港为南边行差不多2公里左右，就会来到咱头城的和平街，这是以早上繁华的一条路，较早是号做开南第一街。这是甲巴兰，古早咱台湾人拢是安尼咧叫即马的宜兰。伫咧汉人拄来台湾的时阵吼，本来阿公唔知影即个所在哦，是一直到1796年，吴三带一群人搬过山到遮来开垦。迄阵吼，就甲第一个徛起的所在号做头围，就是咱即马讲的头城。啊，汉人的文化呢，就伫咧南洋平原遮豆豆发展起来啊。即马来到头城，就会当看到一个博物馆。伫咧博物馆头前呢，有一个足大的湖，石头的悬顶写着“乌石港遗址”。我知影吼，应该是足侪人甲我同款，唔知影300年前的头城，其实就是台湾东边上重要的城市。爱互头城遮尔啊闹热，上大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乌石港。哦，伫足古早有宜兰都有这个港口啊，所以伫53未来20年前吼。宜兰平原吼，就带有足侪平埔族，因就利用这个西施大溪吼，用这个港嘴吼，这港口做一寡货物输出输入吼，真重要一个港口。所以讲，遮乌石港后来了，就商业愈来愈发展。五沙开垦宜兰了后吼，来的人愈来愈多。开垦的人，伊需要用的米进口，吼，伊所种的不散，吼，爱出口，所以清朝的政府呢，就指定咱乌石港吼是台湾正口的一个。哦，是讲宜兰所有的货物的进出，拢来伫经过乌石港。300年前的乌石港是台湾对中国5个正口其中之一，嘛是咱台湾东部唯一一个对外的商港。迄阵清朝的政府对台湾的商业是有足侪管制，敢若会当为正口来做贸易，为一开始两边拢总有6个正口来对赌。刷来搁增加2个，变做8个正口，会当来自由通行。乌石港就是其中一个。这个贸易的管制呢，落尾是一直到1874年，才去互清朝政府废掉去。老师这个乌石港落尾哪会规拢落册啊？这大概140几年前是吼，1878年啦吼，乌石港咱讲这个西施大溪吼，洪泛。所以造成乌石港的港口开始淤塞，船只要进出的时阵都无遐顺利。上严重的是大概130几年前现在美国有一只搅板船，以为这是吉兰港，龟山岛是基隆屿，是哦，就要入来时就搁浅。搁浅，搁浅这港口就整个的堵住了，打起来所以乌石港就无法度去使用啊。那要安怎？很幸运的几年了后当时的宜兰的西施大溪国内大溪沟一个地名的南边，大溪沟，遐另外个冲出一个港嘴。是哦，这个港嘴呢，对吧？西施大溪有一个成功，你需要一个港口，我哋互你一个。对，这个港嘴真正嘛会使出入。后起的这个头尾港伊就取代了咱本来乌石港是宜兰溪北地区货物进出的一个港口的功能。乌石港无去了，头尾港就变做头城上闹一个港口。迄阵为清朝政府也是台湾别个所在来的货物，拢是伫遮咧出入。
已经保庇咱头城人300多栋的庆元宫，伫咧迄阵吼，抑阁是一间起伫咧江边的小间庙尔。即马看到的庙埕，就是迄当时头尾港的一部分咯。伊古早时伊的头前就是对头尾港嘿，啊，咱睇看讲，这100年前翕的相片吼，伊的头前福船的所在，吼，啊，这个下坡吼，这个坡道，这个坡道，啊，坡道落去了后吼，啊，即摆青荫路吼，啊，甲头前的厝地，啊，厝地后边的金蕉园吼，啊，甲一寡田地吼，以前拢是头尾港的迄个河道，就港域。就咱即马徛的遮，就较早的即个河的边啊啦，对，海岸线，就这福船的所在啦。福船落了吼，这就是水域，就是河道，就是港域。啊，这就是咱头尾港的遗址啦吼。啊，以前的水吼，你甲头前的河道吼连做伙，船会使来遮。福船福在遮，福伫遮，按遮上下货物。老师，当即马咱讲到港口，想到的拢是海港嘛，海港就有较大船的入来迄种。所以讲较早的港口，甲咱即马的意思敢相像。咱古早时伫台湾吼，所谓的港吼，拢是溪口、河口港。所以溪水的流域吼，沿途吼，沿途啊，即讲会使上货物还是下货物的所在吼，拢好做港，叫做港。这是较早的港嘛，但是船是为倒位入来，倒位会当甲即个货物上下呢？伊主要的货物的上还是下吼，伊是咱正手边的这边是13行。你讲，迄个角。对，弯出去，迄13行是乌石港时代甲头尾港时代吼的船头行。然后所以遮拢是拢13行。对，这个规个区块吼，就咱叫伊做13行。100多年前为外口送来头城的物件，拢会先送来头尾港。台湾买外销的物品，嘛是为遮来送出去。要去头城的物件，拢会伫遮上花送入去13行。13行呢是清朝政府对交行的称呼。迄当时商船出出入入是少闹热的，所以搭空船返来台湾的搭乘者是坐甲会当起厝。迄当时头城有影是一个闹热甲有钱的所在。但是呢，伫咧1924年，一摆做大水，头尾港就规个无去啊。原来的水路，即马变成人咧行的路。台湾东部第一大港，就敢若剩石壁悬顶5个大字尔。咱行到遮来着，这条路嘛，这条路这边过就是咱透乌石港。即马行到遮就是要进入头城上楼这个所在啊。这边阮就讲做北门啦，北门，北门。北门你等行到遐，你看路中就一个土地公啊。虽然港口已经无去啊，也毋过迄当时闹热个鸡仔还阁伫个，遮还阁有台湾罕咧看到的鸡头鸡尾土地公。老师，我看到这敢若囡仔，这两字是啥？这是诗跟理啊。诗跟理哦。其实你徛这个所在叫头城镇头城顶。头城顶我们号称叫文化的小顶，诗人辈出啦，书法家艺术很多。所以我们这里以前老师讲，你要琴棋书画都有。而且你如果往里面看，我们的土地公还有文武判呢。你既然是管财的物件，财吼。就是爱有人来管理啊，所以阮土地公一个人真无用，所以请一个秘书文化来，
这有人管理啊，请一个警察武判来。哦，武判。嘿，就是其实就是管理秩序意思甲恁讲是头前迄当阵哦的一种商业繁荣的情况，是老实讲，当然是在北部算是很兴盛的。去你路中的目的嘛是讲希望财气不要外泄。哦，所以就讲不要去你路中。镇住财气就是挡住，不要让它外泄。塌掉啊！哎，所以有人我嘛讲做藏金庙啦。阮这金银财宝拢藏伫这个老家内底，头前人家己独享啦。短短喇叭讲笑的头城老家，每一段话拢记载100年前东部第一大港在地的故事。即摆行到这是老家中大的所在啊嘛。你看厝开始咧变化，已经有灯仔卡出来啊。即摆开始要店面的开始啊。他都要无。我一定要多你看一项物件。好。看啥？看全国唯一的。全国唯一的。嘿，一般咱若你讲门面啊，一般来讲拢是用红纸落去写的。伊讲伊是属于平面的啦。这是用刻。哎对，你来看伊这是啥？立体。一般内底拢是，比如咱做扁啊，咱做扁拢是靠凹槽的，凹入去的，伊是凸出来。行伫咧头城迄当时，上老一个和平街，就会当看到这2间到即马保存还阁袂歹的老店。一间呢是咧卖米，一间是咧卖南北货。伫咧日本时代吼，是头城同大间的大卖店。这2间店的店号甲门帘雕刻的工法呢，是即马伫咧台湾别个所在真罕咧看到的。伫遮就看会出来吼，较早的头城是瓦岭车营，宜兰郡头围庄头围58番地，这个日本时代的门牌就参像一支锁匙，点点钉伫咧遐，为咱保留乌石港甲头城历史的记忆。安尼，咱一路为北门行到南门，你有感觉是毋是拢完全无共啊？对啊。其实讲这看落敢若较有迄个气派，就是讲这是做生意的所在啊。北门是仓库，若会使来做门市的，伊就选来遮。系啊。福德庙。这就是另外一边叫做南门。前面庙起哩路中有无？这边起哩路中，你有感觉这间庙较新无？系啊。看起来拢较厉害，基本是敢若是后来，我的感觉啦，可能是遮毕竟是商务较济啦，拢是大头家嘛，总是希望土地公庙哦，会当起甲吼富丽堂皇，所以伊会起甲新。但看伫遮吼，伊嘛发生一个吼，咱讲传奇土地公的故事啦。什么意思？做土地公来做客啦。这个故事就是安怎？40-50年前迄个年代吼，只要恁厝若有要起厝啦，要上娘啦，拢会来遮吼，请土地公对。坐殿，只要跋杯土地公也同意，你就再请出来。这个故事就可能是南门的土地公请煞了，是爱送对来南门，结果伊无送对南门，可能毋是拜托人送，伊拜托人送，啥物原因？若送对北门。和平街仔，当初吼是头城上闹一个街仔，为这边的街仔头到迄边的街仔尾，拢有一尊土地公来保庇咱头城。南门土地公住伫咧北门。一大30几栋啊！土地公有真精味，跋杯问伊讲，敢有要转去？伊讲吼已经惯势啦。毋过1年1摆做人客嘛是可以啊。所以讲吼，就安尼，即阵土地公伫咧头城就2间厝，1年住一边，共款来守护咱开南第一家。所以你行到这当阵，你会应该有一个感觉啊。讲头城老家其实讲有人讲做华为门啊。伊是足原味的，系啊，这个原味中哦，你行迄人，伊会带一份宁静，互咱人的心会安尼，慢活下来。其实讲这就是头城老街，甲即马所有商业化的老街、新的老街，完全无共款的所在。我相信你家遮，你心内感受一定嘛是安尼，对无？系啊。打你啊！你爱出力打你。好，我出来。哦，有重呢，较受重啊。哇！古早吼，乌石港回来入来吼，摕偌悬你知道？政府下边他摕到安尼起来。这台车时代拢叫伊里亚卡，
过去伫咧乌石港甲头尾港咧载会吼，拢是靠一台，位仔吼是足利便的。车若有问题，我会甲公司请钱。起来，起来哦！好来，对，哦，来行哦，好，出发，要来去台北，哦，会行会行，这边路哩，应该是这边路哩。我这里顺咯，无啦，照这个行程吼，到宜兰差不多明仔载下昼就到。啊，若到台北吼，我有计划啊。好谢你，好谢你哦。宜兰怎搞？较早人真辛苦了，较早会不会拢是去港口吗？嗨，船会使入来的，安尼你就。人讲过港是嘛是这样吗？过港即嘛讲是到大坑里，沿关哦，壮围啦吼，圆山迄边啊，要来头城，拢行水路，无行得路。农历的8月15号，庆元宫一定办场区活动。啊，你说讲钓具是安怎算啊？就阮的推销的经验吼，场区应该就是吼，乌石港回南入来，加人力拖车拖嘛，经验若无代志，迄当阵就是变讲你教我教，虽然来教看卖，但是讲迄条索啊吼，你徛你安尼袂着呢，所以就是派你这从古你刀骹安尼爬，啊，个足奇怪吼，从古你刀骹爬，其实讲就是拍去刀骹的拔河啦。这场区的活动，不是大人的活动，是囡仔的活动。拢囡仔咧算全吗？囡仔咧算的。是哦。因为吼，我问过阮遮的吼，60岁以下的拢毋捌听过这个活动啦。哦。我来讲落去，来，张开这边，预备，开始，叫来，哦，你看，这就是边金了，这边要 OK， 哦，厉害厉害厉害！爱3战2胜。我来当来试看卖，好来，啊不，你是你属定哈，麻烦你，来，理事长，今仔日我就要让你感觉到输的感觉。我从来没有输的感觉啦。开始！哦，那真厉害5秒，5秒，10秒。你稍微等去台北再会。那还好困难呐！我派第2个卖孙歌手来，换你长你来，换你挑战你长。来，理事长，你头到你讲3战2胜。你真正要拼就对，3战2胜，来啦，紧点，还有就更小呢，爱瓦平吗？哦，没有再让了哦，他都要洗暖身鸟。这句话刚刚是我讲的才对啊。哦，理事长，我想请没有。过来，好，卡动点。开始！加油！好！你知道你把他拖去高雄吗？哎，你就知我独孤求败的心情啊！真正的咧，我头都无得出来呢。我一开1杯，1杯来，我可能阮较有经验啦。听是大人讲，较早即个钓具吼，伫咧头城是足时行的，啊，毋过即马煞拢无人知啊。哇，大哥厉害，大哥！较早有听过人讲，乌石港遮有顺风旗，啊，这个顺风旗敢若有甲唱歌阁有关系。人讲顺风旗是会当去用钱来买，啊，讲一支顺风旗拢几落百万。阿伯高早，啊，你好。高早。阿伯，我有听过人讲吼，这个较早掠鱼啊，伊个船顶爱插一支迄个叫做顺风旗啦，这你敢知？这个顺风旗啊，迄是迄落帆船啊，讲帆船伫用。帆船才会插这个顺风旗。嘿啦，人迄帆船伫用迄顺风旗是，人伊迄是生理人，带你过国啊，像可比去大陆啦吼，啊去香港、花市街。人正有人去买迄支顺风旗啊，去落去插，落去只船啊，变做讲迄年啊。逐项拢真顺利啦，哦，真正有顺利，确实有顺利。哦，安尼真好呢。嘿啊！啊，但是我听人讲，这个顺风旗甲这个唱歌是有关系。顺风旗就是12堑旗顶的一支，
摆个顶上顶悬遐吼，参个祭典的物啊，拢伫遐摆。只有是若去抢的人，就是主要爱迄支顺风旗，通啊卖。哦，听讲啊，几百万人买。几百万，迄阵的几百万，嘛起码几千万、几亿呢。讲到头城，大家拢会想到唱歌。啊，毋过我足好奇的，7月时爱唱歌，这到底是为当时开始的？老师啊，唱歌即马哪会拿剩宜兰甲恒春才有尔？这照咱的研究吼，应该古早是各地拢有，而且嘛无一定是7月才有，而且各地方大的建造、造就也是庆典拢有，但是遮尔济祭品吼，你祭拜煞了后，为着普度众生嘛，所以讲拢会开放互遮的罗汉脚啦、善车人来分享。哦，但是因为古早的时代就是无规划嘛，所以讲要安怎分享呢？就你有才调，你就唱偌济，你就分享偌济嘛。所以讲呢，迄往吼，拢形成一个暴动啦，大家抢来抢去。所以讲，清朝时代刘铭传做台湾那个巡抚的时吼，就真甲禁掉。唱歌，伫咧每一个时代哦，拢互政府禁过。啊，毋过即个唱歌是愈禁愈清。伫咧1907年的时阵，头城唱歌，互人俄罗斯专岛第一。迄阵哦，有人专工坐火车来头城看唱歌哦，下当讲是比过年搁较闹热。哇！老师，所以这规个拢是抢歌的模型。对，等比例的这样子，大概10层楼、10层楼。哦，10层，我头拄仔入来的时阵想讲，无讲介悬啊，啊看到人伫咧顶悬安尼，哇，碎碎一个，哇，开始尤其是你若去爬起，就感觉人类的渺小。啊，老师啊，唱歌的历史是啥物？你敢会讲介绍？唱歌吼，啊，就咱的先民吼，闽南人因的传统啦。所以讲53伊第一个嘉庆2年吼，第一顺利进入到宜兰来开垦吼，有真侪人吼，就死人去嘛吼。哦。啊，所以讲伊第嘉庆2年吼，就办第一届即个中原祭典，啊祭典煞就办唱歌，这是传说是安尼啦。做法就是讲吼，咱把咱的供应品拢集中做一个台啊顶悬。哦，就真正咧挂伫顶悬。总共吼是13场。较早咧看唱歌吼，敢若是咧看闹热尔，啥物拢看无。啊，即马吼才知影有少侪美感的。即个高皮顶悬哦，踩着13支高签，代表着头城过去13个砖头。逐个砖头呢，会甲家己的心意挂伫咧高签的顶悬，希望会当普渡孤魂，保庇大家平安顺遂。老师，我听讲唱歌啊，顶悬拢会抹牛油，还是抹伫咧倒位？这乌米嘛，这就是牛油哈。哦，这个就是牛油哦，啊，人爱为遮爬起哩。你来看这模型就是安尼吼，即马就是用一组几个人安尼叠罗汉，但是5个人安尼就差不多甲上顶悬遮就7米半。到遮还是要安怎过去哩？因为即款高牛油的吼，你爱用麻绳吼，增加伊的摩擦力，一堆吼。敢若会有一个夺标手爬起嚟安尼啦。哦，了解。啊，所以讲唱歌吼上困难的就是这个所在。咱叫做倒翻爬。倒翻爬。嘿，这个跨度差不多1.5米啦。啊，哇！只能用这个手指头抓住这个哈，啊，再靠那个手臂的力量把自己哈。嘿哦，我以前敢哎安怎才会当爬到遮？我真正安怎拢想无。伊最主要目标哈，伊会唱到顶悬迄支彩球，顺风旗，顺风旗，哈，才准绳啊。一开始呢，是开城市为着要照顾这个地方无主的孤魂野鬼，伫咧中原普渡了后所举办的一个活动。即摆的唱歌呢，毋是咧唱高签悬顶的祭品，是要唱插伫咧上悬的迄支顺风旗。
领队啊，请教一下，这13支高签顶悬拢有顺风旗，啊，倒一支才是真正的顺风旗？顺风旗是统称啦吼，顶头实际上吼，古早时嗰一支顶头是绣顺风旗，你也要看清了，我遮就有一支，好你看到啊？这顺风旗顶头伊所绣的部分吼，历史沧桑的痕迹安尼。伊这顶头就是有一寡鱼啊啦、虾啊啦吼，这是头城的顺风旗，这是拢是大比赛，这是恒春的顺风旗哦。这几排顺风旗拢是唱歌队公营的成绩。唱歌队8年前开始参加唱歌，不管是咱头城、恒春，还是中国中海市唱歌的比赛，因拢捌去参加。这12支顺风旗，就是12摆冠军的证明。领队吴富林讲，因就是唔甘愿，惊原本在地闹热的唱歌，会变做一种干那士大人会记忆的传统，所以拼性命拢爱去延续这个为港口生活风俗演变来的文化。哇靠，这悬哦！你今日来试看卖啦，卖啦，来先试看卖，我先甲你教我小可咧惊悬呢。你要搭嘿，你直接打吗？好，直接来面客气，嘿。要紧，这条夹着照拄啊，你甲你夹，你夹着。先夹吗？嘿，先夹着才安全，再甲锁个死，嘿。好，好啊，好来外卡。好，你的倒骹先压悬。单条。来，我绑好。好。好，踢看看。用抬的，咱骹底的内侧，你爱去背锁啊，轻轻啊背起来。哎，对。外口站啊，锁甲哦，这忝的。好，请看卖。有行厉害啊，袂歹哦。这个来头锁啊，一条放较灵的，手一条放较灵的，放较灵的拄到头顶头。上过你的头，来，过来。哇，这看起来简单吼，有影来爬你就知。爱靠一条软软的锁啊，爬去你高挑，我可能我要练3年6个月才会出师。感受是安怎？敬佩。我感觉上忝的是，唔知影安怎出力。出力吼。嘿，尤其是我的骹。嘿。哦，迄个锁啊，安怎咬拢咬袂起来。嘿，对。好嘅，咱太厉害了，太厉害，真正足厉害。拼一下牛油，你手啥款？好。哦，足凉的呢。去掉的哈。嘿嘿嘿。等下这有意味哦，这你手起是会倒向下。哦。所以你你的重量，拢啊风条啊爱大条。好，来哦。来。安全锁爱记无？哦。哦，这滚了呢。哦，这歹摸的咧，因为即摆有油，所以我的力量无法度拔伫咧这个条仔顶悬。来，镜头，这同水的镜头。团结。哦。爱学向什么叫做团结？阮一个团队出来无迄个团结的，迄个向心力伊无招伙，伊无挽招伙是真歹去配合做一个一个代志出来。对。因为这只一个吼做无好，就死角插落来，随时拢会受伤。肩膀，有个肩膀，莫有个手，有个肩膀，爱团结，才有力量。就参像教练讲的，大家爱共心，才会当抢到顺风旗。就参像较早咱的祖先为乌石港上化来开垦，嘛是共心做伙打拼，才有这个迄当时伫咧东部上闹热的头城。教练，即马因爱示范的就是倒翻白嘛。对，这倒翻白。即马你看到迄支，迄就是假肢啊。咱的高挑，甲遮超4骨战后，嘛拢全牛油，甲遮已经无啥物体能啊。甲遮无啥物体能，所以讲选手甲遮是同危险的，同一人摔落就是倒翻白这个所在。但是我看即马会当拔锁啊嘛。但即马较安全较好，以前无，以前落落就直接甲涂骹，即马有用锁啊，较安全要起啊！哇！倒翻白就是安尼起。哇！一粒仔就起啦。上次学啦，这超平均测你也体能较差不多，较接落头半个月你就 OK 啊。
半个月上紧的半个月才有法度练倒完病。嘿，你调下成练好才有法度来甲倒完病，啊，搁去就高浅。阮就是为着一个要传承的心来去耍这个活动，啊，摸着了就感觉讲趣味啊，开始一直耍到后壁，感觉家己成就真好。因为啊，看咱带起来的选手啊，一直去顶头唱着旗啊，唱着名词，那感觉心情会放啊真快乐啊。这一个选手吼，因大家嘛做努力的，啊，阮就为着文化传承，要有头前传迄个唱歌继续延续下去。嘿，啊，无你想讲看卖讲，哪有人逐工伫遮要甲牛油伫遐佚佗的，也无薪水也无啥，吼，啊因爱是啥物名？地方的文化传承继续落去。伊即马要找着少年囡仔像即款的，足少的啊。唱歌就克服困难，啊，同心协力。实际来体验了，才发现讲，哇，伫咧抹着牛油的条啊顶悬，你要爬起嚟的时阵，你若是无同心协力的，你家己一个人是真正是足困难的。啊，第三句是即个拍拼爬悬，所以讲，当你会当合作了，你才会当愈爬愈悬。啊，爬到即个倒翻平的时阵，才会当唱着即个歌。啊，上尾啊一句是即个继世匠心。啊，我就感觉讲，唱歌这个传统活动虽然是足传统的，啊，但是就感觉讲有一个咱祖先留落来一个足大的智慧，内面其实是足大爱的精神伫咧内底。所以讲今仔日足感谢有一摆的机会会当来体验，啊，甲规山区用到呢，因为一世人我想讲应该是无第二届的机会会当参加这啊。哦，把油弄掉，我先做起来。啊，摕迄较大的喎，咁啊无？伊啊，蒙出啦你。除了唱歌同人在以外，头城哦，还阁有一种信仰，对台湾人的捌字有真大的贡献，迄就是鸾堂信仰。换车堂，那是头城第一间鸾堂。台湾的鸾堂吼，差不多拢是为遮分出去的。老师，我头拄仔礼拜吼，看这个名，我就好奇，为什么叫换车堂？啊，这不是庙吗？这是一间的鸾堂啦吼，以前是私塾，伊是私塾变来。哦，啊，咱台湾人讲这叫做蚵啊，伊就规模较细下项吼。啊，这差不多是伫清朝尾就发展起来，伫咱台湾发展的一个特殊的宗教，伊是拜文殊公，所以你若听到文殊公，就是鸾堂。哦，啊，但是宗教甲学校哪会合作伙？其实吼，伊这个伫中国就是属于庙学合一，孔子庙伊就是现儒学嘛。哦，了解。啊，因为到尾手那就蚵仔无去嘛，蚵仔就用伊个功能去互迄个现代的学校甲取代。哦，啊，主要干那剩这个祭祀的功能。啊，这是上早的第一间。这间唔是同早，可是这间是台湾所有的鸾堂。拢是一间传出去的，啊，读册的人其实伊是较封闭的，伊无开拓性，伊袂去开拓。啊，为什么伊会开拓？其实甲遮的儒家有足大的关系啦，因为儒家伊经营交行，就是咱就爱贸易公司嘛，伊有军队嘛。拄我头前佫有一个港，就是乌石港。乌石港。啊，伊就因为伊就对这乌石港，其实传去规台湾。以前的鸾堂哦，拢互人一种神秘的感觉。用墙啊围起来的鸾堂哦，查某人是袂当入来哦。啊，毋过即马时代咧改变啦，这几年开始吼，嘛有女性会当做鸾星啊。咱鸾堂吼，佫有另外一个特色，伊就是无拜神像。神像的出现吼，像伫日本时代大静了后才出现的。过来吼，所有鸾堂伊拢有一个牌匾，叫做代天宣化匾。代天宣化。代天宣化匾。啊，伊这个天吼。唔是指天哦，伊是指天子啊，天主。因为哦，这读册人伊一工拢想要做天主的代理人啦，所以这个天是讲伊想要代替这个皇帝来教化万民。小头日月星，平平了了。伫咧日本时代，鸾堂若是会当互大家学习汉文。有宗教活动，嘛是迄阵地方文化重要的中心。
即摆的饭菜肠虽然甲乌石港同款，已经失去原来的重要性啊，也毋过也是无甲原来教育的目的放袂记。这个吼叫做先莲呐，先莲。你看吼，杨树峰宜兰唯一的进士，啊，见啊，迄个罗廷汉，就是甲乱传去规台湾嘅主要的人，就是罗廷汉。这个头人的名拢伫顶头，你就知影讲，当初宜兰吼，这个头人拢有来参与这个乱斗。头人。咱这个变吼，其实吼。有真济台湾的乱党拢有来管，比如指南宫的刘廷玉，哇，你看哦，加，对哦，啊，20块样，超即摆嘅40-50万以上啊，哦，你看伊管得济，20块算真济，你注意看，佫有行天宫，啊，佫有家人正心堂就是家人苦主乡为代表，就是以前的家人，才有家人市的市长啦，嘛有来管。所以另外，咱有法度伫对乌石港会出去会当佮甲这乱党接倒转来吼，其实是因家己拢有记载。老师啊，罗家敢有？哦，罗家管同济，你来看，罗家伫遮。哦。伊罗家拢总管偌济呢？拢总可能管超过2000块。饭菜肠毋但是头城的文化中心，嘛会因为迄阵头尾港的贸易甲交通，甲即种乱肠文化永存，传甲全台湾。老师啊，这块牌是啥？饭菜肠，这就是伊的肠规，就是下个校规啦。啊，你看这见啊这吼，这个值日表啦。哦。哇，甲值日生相关的。你看有甲下有共无？有校规，啊，佮有值日表。乱肠除了教育的功能，另外上重要的就是扶鸾。扶鸾这种民俗，到即马已经变做台湾信仰的一种特色啊。这两支就是乱笔，哦。对，哦啊，咱乱笔你有看，伊一支是长的，一支是短的。啊，一般的人就是讲长的吼，这就是叫做客人乱，啊，短的叫做河路乱。啊，其实唔是啦，其实这是进化版。哦，所以讲唔是分地区的，唔是讲这是客人，这是河人。对，唔是。啊，两个人做。一人徛一边，一人徛一边，你摕一手，我摕一手。我敢若会当摕一边的。对，啊，打一边的人用来，你知无？啊，对新命的倒边嘅人爱出力，啊，你袂使出力，就扶着就好啊。啊，扶着。嘿，原则上我就看讲哦，即马写啊，倒一个字。看，佫有一个是唱乱的，啊，佫有一个记录的，所以伊同少爱有3个人以上才会使扶。老师，我看这个乱笔啊，上顶头遮，这是零吗？唔是，其实这是乱，乱鸟是这个伫中国南方吼，迄个畲族的人嘅一种的图腾啦。伊这个其实无这只鸟。当时为什么要开始扶鸾？乱肠的扶鸾就是讲，要学堂的学生来学写字，学做文章，啊，准备去考试。因为以前要用纸吼，啊笔真困难，啊足贵的，所以伊拢是去涂骹用茶几啊写，啊伊其实是安尼发展起来。伊这扶了后就有抄录啊嘛吼，抄录落来迄叫做乱文，乱文伊会甲伊集起来，到尾就出版叫做乱册。哦，这就是乱册，嘿，这本乱册吼是目前台湾吼保存了上水的一本乱册，这已经100几年啊，伊拢总有8卷，吼，伊叫做杜氏竹旁啦，啊，拢总有8卷。杜氏竹旁。嘿，对。这写字12字有刻，廖真相，施先翁。其实吼，伊这伫100几年前吼，所有写的拢是用台语文写的，所以这是咱这乱册吼，拢是足宝贵的台语文的资料库。头尾港和头城的经济振动起来，和饭菜肠有法度伫咧日本时代成立电影金社，发行诗报，来保留地方的文风甲台湾传统的文学。诗报是1939年到1944年，拢15年的时间啊，吼，针对台湾啊，吼发现。
咧投稿的时阵，伫拢总台湾有300几间的迄个诗社，叫银社，因无叫诗社，叫银社来甲投稿安尼啊。系啊，你咱这是拢甲做整理，吼，阮反省堂内底吼有一个丁阳银社，丁阳银社有24个孪生啊，吼，你内底有8个啊，吼，较敖做诗的，阮反省堂有甲特别甲做一个诗文集。哦，这嘛，内底的诗啊，吼，你用台语来念吼，其真优雅。哦，四月青山如一笑嘛，油旁油红乌敖，金甘胶吗？对，金含胶。你所以讲伊的诗内底真优美啊！而且咧方面啊，咱再甲做一个整理起来。你对台语推广咱这优雅的台语哦，咱毋是普通台语，优雅台语真有帮助。哦，咱去讲。换车堂的路兄甲我讲，虽然即马已经无咧收乱声啊，但是就真济乱声的后代，即马搁伫咧头城，继续发展在地文风。以前就捌听人讲过，后城读册人济，会读册，敖写字。康怀老先生是迄当时南洋第一笔康严传的孙哦，哇，看伊飘撇的毛笔字哦。就会当感受到一种艺术的美感。你所看到这包，就是拄仔写阮隔壁罗教，罗书文就是叫罗赞成。啊，你搁要读册来讲，你爱知影讲伊的主题，这叫定初恋。唯有阴山玉，中来初恋游。中来初恋游。头城的高人康严泉，自细汉对父母学毛笔字甲画图。少年的时阵呢，为头尾港坐船去中国学写字。转来头城了，规心拢伫咧写毛笔字，各种字体拢真拗，毋才会互人号做南洋第一笔。老师，我感觉讲这写这个字。甲阮普通看到的迄个书法是无啥相像的，因为普通时我看到的即个写书法字拢有即个笔触啊、笔刷的痕迹，但是即个拢无呢，较圆润，较圆润的感觉，较在。啊，为什么是安尼啊？一般比赛拢选纸，这是用毛字纸，啊，图纸袂刻吧。1940年，康严泉先生以木条创作的作品。这是用木条写的哦，哇！我从来唔捌听过有人用木条写字呢。啊，就是即马伫遮用这来写吗？系啊。而且哦，这是安尼斜斜的，啊，普通看到木条拢是安尼平平的，因为木迄个木嘛。用木条写字哦，听起来真简单，哇，写起来全功夫啦。康怀老先生讲，因阿公哦，一世人敢若专心做一项代志，就是写毛笔字。正常的奖状，是特选这两字爱无。哦，啊，那有这两字特选？啊，就是因为主办单位评审第1、2、3名拢出来了。康老师不是去参加比赛吗？但是有惊较慢到。较慢到的是评这审查员讲要评无，当然恁讲评好啊。比赛已经结束啊。有审查员讲，就看邮局的迄个囡仔就知影，时间有符合咱的时间内无？有，就是一定要评。所以一开落了，人讲惊为天人。哇，2、3名拢好，咱要安怎去把这个作品都容纳落？审判单位只要伫这个情形之下是讲。奖状拢写好啊，才着填这两字特选金奖。金奖，哇！有别于第一名。8年前有康严泉，即马有一寡后辈，大家拢咧为头城乌石港的书艺文风的传承咧拍拼，望会当一代传过一代。
我阿公1928年的时阵啊吼，咧请总统府的制作啊吼，来起以后都一定风水地理一定爱一个水池啊。咧水池啊顶头，伊遮就一定有凉亭。啊，凉亭在内底种真侪迄个荷花吼，莲花遮做诗的人，因就爱这味啊，安尼才有灵感啊。阮厝的遮就是因为有一个诗社、吟社、诗社，所以讲真侪人过来宜兰，对爱一个宜兰无一个像样的招待所，所以讲就起一间是做私人招待所。私人招待所。来到头城，大家拢知影罗家。罗家是迄当时头城上好野的家族。嘛是迄当时台湾东部上有钱的人。哇，客厅哇，咱这豪华呢。这一般吼，这不是叫客厅，这叫做应接室。应接室，应接不暇。他讲有的应接不暇的应接室。哦，这应接室你也知讲这是主人是谁啊？哈，主人，我阿公，就做诗的啊。啊，算大诗人，一寡这个文人啊，康炎传啊啥，对伊一寡做诗的，凉亭遐做诗，哦，咧倒转来这个遮呢休困。所以迄当阵的时阵对，对因迄当阵对因真爱这种生活。头城有一句话讲，有罗家埠，无罗家厝；有罗家厝，无罗家埠。这个意思呢，就是咧讲迄当时罗家的好野。这间起伫咧较早港边内岛的大间厝，将近100年前就伫咧遮，会当讲是头城上有代表性的建筑。虽然古早时乌石港头尾港的繁荣已经失去啊，不过伊捌是东部第一港，阁有唱歌精神、鸾堂信仰、甲读册人的文化，拢互人怀念这个东部第一港过去的时代。想要呢，想要用诗人吴胜老师的一首诗来送予咱一片美丽土地，甲咱辛苦的祖先。这四句呢是阮全心全意咧爱你，亲像咧爱家己的母亲。毋是因为你的物产特别丰富，是因为你用艰苦的灵饲大了阮。感谢乌石港，感谢头城，希望有机会再再来。走人拢是安尼，迄个是讲更火的啊。走人的我。好，打板佬来，来5、4、3、2。这样计就袂使乱空的所在，那些较晚。读书的时候都没有读那么多书，但做这个节目真的背了很多，看了很多史书资料、古地图、旧地图，然后自己在消化。大港台湾之花呢？你不要乱讲话。大港台湾之花。你要把它放在哪里？